桂枝茯苓丸能够治疗子宫肌瘤吗？首先答案是肯定的。从我们老祖宗张仲景的《金匮要略》这本书来说呢，它是治疗真假的第一个方子。因为桂枝茯苓丸这个方子虽然只有五味药，但是它涵盖了这个肌瘤的病因很多。因为子宫肌瘤主要是气滞血瘀、寒湿凝滞造成的，那么呢，在桂枝茯苓的治疗过程中呢，首先是要活血化瘀、软坚散结、去寒去湿。那么这五味药之中呢，桂枝呢是通行血脉的，它有活血的作用。那么对于桃仁来说呢，是活血化瘀的作用，也是具有治疗肌瘤的作用。对于丹皮来说呢，也是活血化瘀。那么对于茯苓来说呢，主要是去湿。那么去寒呢，桂枝呢是可以达到去寒的目的。所以来说呢，桂枝茯苓丸呢是完全可以治疗子宫肌瘤的，但是它只适合于治疗子宫肌瘤比较小的时候，那么就是说在西医的窗口期或者期待疗法等待的肌瘤长大的过程中它来进行治疗，那么可以呢使子宫肌瘤缩小，或者呢甚至